乡村兽医修猫修狗的一天。哇，这是第一个这么以这种入场方，行了。要打针他都不进来。怎么了？咳嗽嘛。变好呗。哎，我爸说打人家腿他就好点儿。那接着打。15。3针才15。嗯。打一秒，打一针的话第二。好嘞。有快是吗？对。你这回事儿，子宫蓄脓，就之前的时候也得过2回，这回完了的都劲儿大了。有血吗？有血，就是尿有那个血块儿，但是反正还都问题不大。再吃药，消炎的、利尿的，自己宫缩的啊。3针15，这叫功能清。然后这1天1片半啊。这个是16。31。他总吐他就是他精神状态也挺好的，然后就会吃完了还是一直吐。该粮食减半，少食多餐，打个消炎的、止吐的。10块。他昨天晚上拉稀了。查出细小了多长时间了？就昨天下午5点，但是白细胞正常，不说细小，最基本的症状是那个白细胞减少，但它没有减少是正常的。那我再测一个。再测一个吧。这个是呢，测出来是肯定就是14，然后治疗周期呢是5到7天，就是它呢也没有特效药，只能说靠咱们输液给它对症性的去消炎、止吐、止泻、止血，然后抗病毒，然后再输一些营养液帮它来抗这个病，那也就办住院呗。这个治疗费用呢，每天100，然后交500的。我发现他护士虽然走路是一跌一跌，就是走2步他一跌，像瘫了似的那种感觉。然后拍的是后腿骨头都比较很明显的，骨头都没有问题。然后医生说有可能是神经炎，吃了1个月的神经炎的药，但不管事儿有点严重。到现在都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都能吃能喝，精神头还挺足。然后片子我看看，来我给你分析分析，在这边，你看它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，然后你看这个地方，你看它显影都不明显啊，所以说你们要补钙就行了。补钙？缺钙？妈呀，我花了好几千呢！因为这事我都吃不下睡不好的，去了好几家医院呢，没人一个人跟我说是缺钙。吃5天，早一次晚一次啊，然后再过来找我。多少钱？10片20。这老拉屎蹭夜我。你们打这个？蹭屁股，这几级肛门腺，哎，问题不大啊。这个不多啊，弄完了。弄完了。多少钱？这个不收钱。好，谢谢。他的眼睛突然就是长了这个白斑。撞过吗？没有，就是也没有受什么外伤什么的。我感觉应该是受过啊，看着像是外伤啊，像是，你看它这个地方，哎呀，眼底有点出血，哇，真是。问题不大。大一点的。一天几次？一天3到5次。你看这狗这指甲都钻到肉里面去了，没发现？再往里面钻，狗腿都切了。哎，好，感谢钱大夫。这个眼药水10块。这是他的验血，这是他的所有的片子。上次我给你开的啥药来着？你都给他打了2针，都好了。那就接着打呗。都没那么严重但是肝肾呢看着稍微有点问题了，1天1片。那就是明天我接着带他打是吧？ 15、16、31。